后来够健康，真侪人会食沙拉，但是当中的生菜罗曼伫美国起互验出大肠杆菌超过标准。这个来自美国加州的罗曼，为今年1月以来，台湾进口4000吨，食药署当咧追查流向。现报咱的厝内底，若有买到这个美国的罗曼，先卖食，也则是煮好烧才来食，无是会引发到急性的胃肠炎。加食寡绿色的蔬菜对身体有好无歹，但是小心可能甲大肠杆菌嘛食入腹肚。沙拉当中难免拢有这种罗曼的青菜，大部分是对美国加州进口，但是美国加拿大发布警告，这青菜遭受大肠杆菌的污染。当地有60几件案例，台湾今年1月以来总共进口4000吨，当中部分是来自雨水污染地，可能已经被民众食入腹肚来。这个我们叫出血性的大肠杆菌，是 O157，它除了急性肠胃炎，它会溶血，还会肾衰竭，所以有些民众甚至是要洗肾，会有生命的危险。食到大肠杆菌污染的食物，会引发到急性的肠胃炎，症状有腹肚痛、落泻、冰白要吐，严重可能会引起白血症致死。食药署目前也咧持续追查流向。美国进来的一个罗曼生菜的这个部分，我们都会要求要减负证明文件，证明它确实没有受到污染的这个部分，我们才会受理。美食的餐厅甲卖场拢表示讲，已经提前改用国产的罗曼青菜，嘛提醒民众厝内也有美国的罗曼的，建议是唔好食，或者是煮好食才搁食，以免食青菜保健康，煞食出问题。